礼拜开始之前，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的恩典，谢谢您再一次呼召我们来到你的面前，让我们透过今天的礼拜，再一次与你亲近，来聆听你的话语。求主此刻安静我们的心，帮助我们排除所有影响我们敬拜的一切事物。让我们用圣洁无瑕疵的信心来领受主你所赏赐的恩典。主啊，我们特别将我们今天服侍的同工交托在你手中，求你亲自保守眷顾。我们将敬拜团、将司琴、将司会以及传讲信息的牧者，完完全全交托在你手中，求你引导保守，也让整个礼拜的过程当中，有你圣灵的引导，圣灵的充满在我们的教会当中。主啊，我们今天在教会里面要举行圣礼典，有许多的弟兄姐妹以及我们的小朋友要接受洗礼。求主此刻与这些接受洗礼的弟兄姐妹同在，赐福保守眷顾他们的心怀意念，让他们借着他们的信仰告白，来领受上帝所赏赐一切的恩典。求主保守眷顾整个过程，让我们一起见证参与的过程当中，也同样坚持我们的信心，要永远跟随你。主啊，求你保守眷顾我们的教会，让我们教会可以执守你所交代我们的责任跟使命。让我们在这个地方来为您做见证，带给万民福气。我们将我们的国家也仰望在主手中，求主赐福保守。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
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各位家人们早安，早。今天是神所定的日子，我们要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那特别欢迎今天第一次跟我们一起敬拜的弟兄姐妹，神很喜悦我们一起能够用歌声来敬拜他。所以现在呢，我要邀请大家从座位上站立起来，开始我们今天的敬拜。我们一起来拍手。你是新生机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瞎眼看见疾病都医治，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你是新生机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在你没有转动的婴儿，每个应许都是在阿门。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是新生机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瞎眼看见疾病都医治，在你没有不可能的事。你是新生机的神，绝望中赐下盼望，在你没有转动的婴儿，每个应许都是在阿门。所以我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在这个时候，邀请大家，我们一起来赞美我们的神。我们按着神的属性，我们一起开口来赞美。哈利路亚！是的，神主，我赞美你。主啊，你就是新生机的神主，我赞美你。主啊，你是做新事在双连教会的神主，我们赞美你。神，你是医治的神主，我赞美你。主啊，你就是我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我赞美你。主，唯有你配得这一切的荣耀与赞美。主，谢谢你，哈利路亚！主，唯有你配得赞美你，主，谢谢你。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所以我要欢呼，一遍一遍不停来欢呼，直到耶利哥的城墙一片片倒塌。所以我要相信，一遍一遍不停来宣告，直到每个大能应许都完全成就。哈利路亚！主，唯有你配得这一切的荣耀与赞美。主，谢谢你，哈利路亚！主，你就是新生机的神。主，赞美你，赞美你，哈利路亚！主啊，我们邀请你圣灵来到我们当中，主啊，亲自来吸引我们更认识你，主啊，吸引我们来敬拜你，主啊，用我们的敬拜单单来献给你，主啊，谢谢你。
给了我新的生命。你的宝血洗净我，恢复我心深处。我要永远宣扬你作为。你赐给了我新的盼望，你奇妙能力医治了我。我愿意献上我的灵，单单归于你，因耶稣你是我的一切。因你的十架，我活着；因你的十架，我得胜；因你的能掌权释放，你奇妙作为运行在我的生命中。如果你愿意，我想邀请每位弟兄姐妹闭上我们的眼睛，将我们的手放在我们的心上，让我们单单来专注于神。我会为大家来提词，主啊，求你来吸引我们，唯有你在我的生命中。唯有你在我的生命中，你赐给了我新的生命，你赐给了我新的生命，你的宝血洗净我，你的宝血洗净我，恢复我心深处。我心深处，我要永远宣扬你作我为。要永远宣扬你作为。你赐给了我新的盼望，你赐给了我新的盼望，你奇妙能力医治了我。你奇妙能力医治了我。我愿意献上我的灵，我愿意献上我的灵，单单归于你。单单归于因耶稣，你是我的一切。耶稣，你是我的一切。让我们一起举起手来宣告。因你的十架，我活着；因你的十架，我得胜；因你的能掌权释放，你奇妙作为在我生命中。因你的十架，我活着；因你的十架，我得胜；因你的能掌权释放，你奇妙作为运行在我的生命中。我想邀请教会的弟兄姐妹一起来用宣告来向我们的神作为我们的祷告。如果我们的生命当中现在可能有焦虑的，我们感谢神，宣告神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掌权作王，他能够挪去我们的焦虑。如果我们心里有恐惧的，我们宣告说神一样在我们生命当中掌权作王，他能够挪去我们一切的恐惧。我们一起开口来宣告。哈利路亚，谢谢你，主啊，奉你名来宣告，主啊，你赐给我们教会，主啊，你挪去我们一切那些焦虑，挪去我们心里恐惧，主啊，帮助我们，奉你来奉你名来祝福我们教会，主啊，是每个人回应你来的教会，主啊，来回应你的教会，来谢谢你，我们宣告，我们为了是一个敬拜你的教会，只有在礼拜天的敬拜，主啊，让生活中每个时刻做成我们那个敬拜的人，他来说谢谢你，可以来一切赞美，主啊，谢谢你，谢谢你，奉你来宣告，这个爱我们的神，给你的十架。因你的十
主啊，谢谢你拣选我们来爱我们，主啊，谢谢你拣选我们来成为你的儿女。主啊，求你的圣灵更多的充满我们每个人，吸引我们来敬拜你，帮助我们来认识你。主啊，谢谢你，让我们来回应你对我们的爱。主，你是我的避难所，你爱将我紧紧地拥抱，使我苏醒。你爱里，我愿成为你的居所。我要爱你，要永远坚定地爱你，亲近你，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命运，改变我生命，一步一步与你更靠近，走进你心里。主啊，求你更深来吸引我们，更多更多。主，你是我的避难所，你爱将我紧紧地拥抱，使我苏醒。你爱里，我愿成为你的居所。我要爱你，要永远坚定地爱你，亲近你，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命定，改变我生命，一步一步与你更靠近，走进你心底。没有人能像你，用爱满足我心，你是我的唯一。没有人能像你，用爱满足我心，你是我的唯一。让我们来向神说，没有人能像你，用爱满足我心，你是我的唯一。没有人能像你，用爱满足我心，你是我的唯一。主啊，我们愿让你来拥有我们的心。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命定，改变我生命，一步一步与你更靠近。主，我愿让你来拥有我的心，不再用力坚持依靠我自己，愿你每句话语都成为我命定，改变我生命，一步一步与你更靠近，走进你心里。主啊，谢谢你召聚我们成为你的儿女，使我们能够来到你面殿中来敬拜你。主啊，帮助我们更深来渴慕你的荣美，更深被你的爱来抓住我们的心。
主要谢谢你，使我们能够在今天能够拥有更多的弟兄姐妹来到我们当中，主要帮助每一个人都能够跟神来认识你，跟神的被你的圣灵来触摸。主要我们祷告不完全，我们要用你所教导的主祷文，这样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各位弟兄姐妹，请坐。这时我们要来攻读圣经。圣经记载在列王记下5章1到14节。列王记下5章1到14节，在现代中文译本444页。哦，对不起，等我一下。抱歉，请大家翻开圣经，我来读。列王记下5章1到14节。叙利亚军队的统帅乃曼，很得国王器重，却不幸患了麻风病。有一次，叙利亚人偷袭以色列人的时候，掳来了一个以色列的小女孩。这女孩后来做了乃曼妻子的婢女。一天，她对她的女主人说：“但愿我的主人能去见住在撒玛利亚的那先知，他一定会医好他的麻风病。”乃曼知道了，去见王，就把那女子说的话报告王。王说：“你去见以色列王，把这封信交给他。”于是乃曼启程，带着3万块银子、6000块金子和10套衣服。他带的那封信这样说：“这封信介绍我的大臣乃曼，我要你医好他的麻风病。”以色列王一读到这封信就慌张，撕裂了衣服，喊说：“叙利亚王怎么能期待我医好这个人呢？他以为我是操纵人死活的上帝吗？他显然是在找机会刁难我。”神的人以利沙听到以色列王撕裂了衣服这事，就打发人去对王说：“你为什么这样难过？打发那人到我这里来吧，我要让他知道以色列有一个先知。”于是乃曼带着马车来到以利沙的家。以利沙叫一个仆人出去告诉乃曼，要他到约旦河去洗7次，这样他的皮肤就会好起来，并且洁净了。乃曼生气地走了。他说：“我以为他至少会出来见见我，向上主他的上帝祷告，在我的患处上挥动他的手，医治我的麻风。再说，大马士革的亚巴拿河和法尔河不是比以色列任何一条河还好吗？我不也可以在那里洗而得到洁净吗？”于是他怒气冲冲地走了。乃曼的仆人上前对他说：“先生，如果先知要你做一些困难的事，你一定会照他的指示做。何况他现在只告诉你去洗就得到洁净呢？”于是乃曼到约旦河去，照以利沙的指示，在河里浸7次，他就完全洁净了。
她的肌肤复原到像小孩子一样。圣经记载以上，这时我们要请本堂的主任牧师蔡牧师为我们带来今天的信息。今天的信息是圣经人物系列57无名因词，请大家用恭敬的心来领受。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在领受上帝的话语之前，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赞美你的恩典，谢谢您借着你的话语再一次祝福我们，谢谢您借着你的话语再一次更新改变激励我们。求主保守眷顾我们此刻的心怀意念，让我们可以专注在你的话语来领受这样的恩典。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今天牧师要跟大家分享的题目是无名因词，它有一个副标题是祝福人的人。圣经当中有许多的人，他的名字没有记载在圣经当中，但是他们依然成为上帝所使用、上帝所喜悦、可以祝福别人的人。那我们思考，我们的生命当中也有许许多多的人，他们也许不是世人看作非常重要的人，但是却是我们心中感恩的人，因为他对我们的心，对我们有带来很大的祝福，对我们的影响很大。那再来，我们来看，也许我们在座的弟兄姐妹，我们都不是很知名的人物，在世人看来，也许不是有很多丰功伟业的伟大的人物。但是我们要理解一点，只要我们愿意顺服上帝的心意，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上帝所喜悦、带给别人祝福的人。今天我们不一定要成为一个很有名的人物，但是我们都可以成为祝福别人的人。我们今天要从圣经当中的一个小人物来学习。今天的这段经文，它是发生在主前的850年。这时候以色列国已经分裂成南国犹大跟北国以色列。那今天所记载的故事是发生在北国以色列。当时以色列受到北方的一个强国叫做亚兰，也就是我们今天所读到的叙利亚的威胁。他常常被侵犯，人民被欺负，然后人民的财产家业常常受到抢夺，生活非常不安定，时常必须要生活在惊惶当中。那这个故事就是在这个背景下所产生的。在这个故事当中，有几位非常重要的主角。第一位当然就是先知以利沙。以利沙他是接续他的老师以利亚做先知，是大有能力上帝的仆人上次我们已经讲过他的第一讲。那另外一个主角就是乃縵将军。乃縵是叙利亚军队的统帅，他很得到叙利亚王的器重，因为他常常带领的军队为叙利亚国打胜仗。那所以在国内他享有非常大的名望。可是圣经说他得了一种疾病，叫做麻风病。上次牧师在跟大家分享圣经的信息的时候，就曾经跟大家分享过，麻风病是当时是一种传染性的皮肤病，是当时很困难医治好的疾病。得到这种病的人他除了身体很疼痛之外，他还必须要承受精神上、心灵上极大的痛苦。那乃縵得到这种病是很痛苦，结果我们看到刚才所描述的故事当中，他在家中的一个婢女的帮助之下，就是服侍他们家的这个仆人的帮助之下，去寻求先知以利沙的帮助，最后在上帝的恩典之下，他完完全全被医治了。那一般来说，在分享这段经文的时候我们会把焦点放在先知以利沙，或是被医治的这个乃縵将军。我们常常忽略掉一点，就是乃縵之所以会被医治，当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就是这个小女孩。
在第5章第2节当中提到一个小女孩，这小女孩她其实命运也是很可怜呐她是在一次叙利亚人攻击偷袭以色列的时候被抓来的。那这个小女孩后来成为乃縵将军妻子的婢女。她在当时被抓从整个大环境来看，其实是一个悲剧的因为战争的缘故，她家破人亡。但是虽然是一个悲剧，但是其实在当时是一件小小的事件，因为她是一个无名的小卒嘛圣经当中翻遍了找不到这个女孩子叫什么名字或者是说她到底是哪里人，是谁家的女儿，家中有哪些人，完完全全都没有任何的记载。但是我们要明白，这个神迹奇事就是从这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女孩所展开的。乃縵将军就是借由这个小女孩的帮助来得到医治。所以我们看到了上帝奇妙的作为。保罗这样说，保罗说，神拣选了世上愚拙的，叫有智慧的羞愧；又拣选了世上软弱的，叫那强壮的羞愧。所以今天我们要透过这个小女孩她的生命特质来得到鼓励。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别人的祝福。好，首先我们来看她有哪几个重要的特质。首先我们发现这个小女孩她有上帝与她同在。这小女孩她是一个勇敢面对困境的人。圣经没有记载她的任何背景，她也许不是什么千金大小姐名门闺秀，但是她至少是她父母的心中的心肝宝贝。因为一个战争的缘故，叙利亚人偷袭她的家，造成她家破人亡，使她变成一无所有，并且变成一个异国外邦的奴隶。那我们可以想想这个小女孩的处境是多么可怜。她一个人只身被抓到这个异乡，必须要去面对陌生的环境、陌生的文化习惯跟陌生的人民，而且她本身又是奴隶的身份。她除了整天服侍她的主人之外，事实上她没有任何盼望那照她所遇到的情况之下我一般人大概可以终日以泪洗面怨天尤人。但是我们发现她不是这样子，她没有失去勇气，她还积极的面对她的困境，还成为一个可以帮助别人、祝福别人的人。那我们从哪一点可以看出她时刻与上帝同在？就是当他知道他主人患病的时候，他就想到说，他的家乡有先知可以来帮助这个主人，因为先知有上帝给他的能力，所以他心中一定记着他自己的信仰，他没有离开上帝。虽然他所处的地方没有人可以敬拜上帝，但是他的信仰没有受到外在的环境影响，他时时与上帝同在。圣经这样告诉我们说，谁能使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难道是患难，是逼迫，是困苦，是饥饿，是赤身肉体，是危险，是刀剑吗？靠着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事上已经得胜有余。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论我们人生当中是顺境是逆境，我们只要时时刻刻与上帝同在，我们就会领受那种力量，这种力量就可以化成祝福别人的一种力量。要成为一个祝福他人的人我们必须要时时刻刻跟这个福气的来源，就是万福之主我们的上帝保持一个亲密的关系，就像这个小女孩一样。那再来她生命当中的第二个特质就是充满爱人的心她非常有爱心。这个小女孩年纪轻轻的就被人家抓到异国去当婢女，从人性的角度来看她虽然弱小，没有力气去反抗她的主人，但是一般来说我们一般人应该心里会对害她的人充满了怨恨，充满了不满，因为就是这一批人害她流离失所，害她家破人亡，孤苦无依。
当他听到这个伤害自己的大将军生病了，而且是当时很困难医好的一种麻风病的时候，如果你是这个婢女，你会怎么想？我们大概会想说啊，这个就是报应，啊，你害我哈，今天你会得到这个报应哈，你最好死一死算了哈。但是我们发现这个女孩子没有呢。我们看到这个经文当中有一节哈，是第3节哈。我们特别来看和合本怎么写啊？和合本是这样写的，他说：“巴不得我主人能去见撒玛利亚的先知，必能治好他的大麻风。”从这个经文当中，这个巴不得哈，我们可以发现说，他心里面有一种期待，他想说，我的主人如果可以去见撒玛利亚的先知，一定可以得到医治啊！所以即使这个人迫害他，这个人伤害他，让他家破人亡，让他面对这样的一个困难的处境，他还是用爱心去对待他，去回应并且帮助迫害他的人。那如果有一个丰盛的爱心哈，我们就会找到那个祝福人的管道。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一定要祈求哈，上帝把从他那里的爱充分的赏赐给我们，我们就会得到一种力量，得到那种智慧，成为别人的祝福。接着我们继续来看哈，他的第3个特质，就是他拥有对上帝十足的信心啊。他不单单是对人有爱心哦，他对上帝有信心啊。我们看到他这样说哈，他说：“但愿我主人能去见住在撒玛利亚的那先知，他一定会医好他的麻风病啊，因为他知道上帝的仆人先知有来自于上帝的能力，所以他一定可以医好他主人的病。所以他这个一定是代表他对上帝有十足的信心嘛啊！如果没有十足的信心，谁敢讲这种话？你们要知道，他是一个奴隶，如果他说的话哈没有应验的话，他的下场会如何？我们就可以知道。如果乃縵没有得到医治，或是乃縵生气了，他会怎么样？所以他是很有把握的，对上帝有十足的信心，他才说这样的话。那相对于这个女孩哈，我们看到哈，当时的以色列王实在太没有信心了。当乃縵听到这个消息，他想说至少是一线生机啊，他的病可以得到医治，所以他想说，我如果单独去那个撒玛利亚，去有那个以色列，可能没有那个管道可以见到先知，所以他就要求叙利亚王写一封介绍信，让他拿去见以色列王，让以色列王替他安排。结果这封那个以色列的王看到这封介绍信的时候，我们看到圣经怎么写，他当场撕裂衣服说：“哎呦，这个一定是故意要刁难我的我怎么可能医好他？”以色列王没有这个小女孩1/1000的信心呢，他不相信上帝可以借着先知来医治好这个乃縵将军，认为这是一种试探，是一种刁难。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到这个小女孩她拥有十足的信心。那我们常常要想其实我们如果要成为一个祝福别人的人，特别是把这个信仰介绍给别人是最好的祝福。可是我们常常好像感觉上好像没有什么信心。在查经班的时候，牧师就想过我们现在台湾基督徒比例最高的城市是台北市，大概有10%。也就是说，还有90%不是基督徒，不认识耶稣。所以我们的市场很大。那我们的产品好不好？好，产品好不好？可是我们好像传得很没有力量。所以牧师要跟大家分享，就是说我们要对神有信心。其实我过去也曾经有一个经验有一次我那时候在台南牧会的时候，有一次我们中会就希望我来做一个分享那我就做了一个小小的研究，引用一些数据跟资料来说明说，哇，现在要传福音
好像很困难了哈，因为我们总会有过去有推动那个101的新贝加运动哈，我都觉得说，我那时候调查哈，那时候整个台南的教会哈，在5年来只增加了500位信徒哈，可是101新贝加哈，他期待说1年可以增加大概1000个信徒，我就觉得这不太可能嘛哈，那我就在那个研讨会当中分享我的研究跟我的心得哈，分享完了之后哈，我那时候当场很得意了哈，觉得这个报告做得不错，可是回去之后哈，我真的很后悔哈，我反省这件事情哈，我心里在想说哈，如果当时哈马街、马雅各等等宣教师哈来听我的演讲哈，他们大概当场气死，然后站起来骂我哈。你想说这些宣教师，当初他们来到台湾的时候，有没有什么特别的资源？要教会那时候教会还没有设立，要人没有人，要钱没有今天像我们今天那么多。我们今天台湾有那么多的教会，我们有那么多的信徒，如果没有办法把福音传出去，一定是我们要检讨，我们对我们的上帝没有信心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已经说过了，我们的市场很大，我们的产品很好啊。虽然用这样比喻不是很好，但是我们要理解，就是说，如果我们对上帝充满信心的话，我们就会带给我们一种力量，去祝福别人。这是我们需要具备的啊，求上帝给我们。那第4样，这个小女孩哈，她除了对人有爱心，对上帝有信心之外，他还有一种急切、热切的心啊。圣经当中说巴不得，或者说翻译作但愿啊。这句话有很深的意义，不单单是他对上帝有信心，表示他对抢救灵魂这件事情、救人这件事情，他有热切的心啊。他真的很期待他的主人能够被医治，所以他可以成为祝福别人的人。我们有时候，我们常常会因为不够热忱，而失去了可以救人灵魂、传福音的机会。我们也许会轻看自己，以为我们的影响力太小，不可能造成什么大的影响。请大家不要这样，只要我们存着热切的心，只要我们愿意，上帝就会动工。事实上，在教会的计划当中，我们从过去1年当中，我们就一直积极的在石牌幼儿园的地方开始推动一些福音的事工。我们未来也计划在新庄，除了做社会服务之外，我们也希望能够多一些传福音的工作。那我们需要招募一些更有热忱的人来投入这些事工。我相信，如果我们每一个人对别人灵魂的得救充满热切的心，一定会带给别人极大的祝福。今天我们待会会有几个家庭，几个弟兄姐妹，他们要接受洗礼。其实我深信呢，这些接受洗礼的人身旁一定有一些热切的人，给他们帮助，来引导他们。所以我们可以成为这样的人，就可以带给别人最大的祝福。最后一点，牧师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小女孩她除了有爱心，除了对上帝有信心，对别人有热切的心之外，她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特质，这是我们要学会的，就是她知道帮助人的方法。在许多时候有时候我们有爱心、有信心、有热心，但是却没有方法。但是这个小女孩不一样，她不但具备有前面这些特质，她还有正确的方法。她知道唯有上帝能够真正改变乃曼将军的病情，他清楚哪里可以让他的主人得到真正的帮助，所以他介绍乃曼将军去找到一条正确的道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如果可以知道真正助人的方式，就是把人带到耶稣基督的面前，让每一个人去领受上帝真正要赏赐他们的恩典。
牧师不知道你们心中对自己有什么看法？也许我们会觉得我们只是一个小人物，不能做什么大事情。可是你要理解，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都有一些虽然别人不一定认为他们重要，但是对我们来说是极具重要的人。他们曾经引导我们来到上帝的面前，让我们更加认识神，接受上帝给我们的救恩。在牧师的生命当中，也有许许多多这样的人，他们用他们的生命与我们分享，让我可以更加认识上帝，甚至走上服侍上帝的这条道路。我非常感谢这些人，我也期待我可以像他们一样，也带领很多人来到上帝的面前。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这样的人，成为一个真正祝福别人的人。期待我们领受上帝与我们同在的力量，让我们对人有爱心，对上帝有信心，对灵魂的得救有热切的心，并且知道怎么样把他们引导到上帝的面前，让他们领受这样的祝福。求上帝给我们这样的力量。牧师要为你们祝福。我们把我们的眼睛闭上。亲爱的主，我们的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的恩典。今天我们从圣经当中这一位没有记录他的名字，但是他带给乃縵将军极大祝福的小女孩身上学到了非常重要的特质。求主把这样的特质也放在我们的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让我们时时与万福之主同在，并且对人有爱心，对上帝有信心，对灵魂的得救有渴慕的心，并且知道用什么样的方式把他们引导到你的面前。求主成全我们的祷告，赐福保守眷顾每一个人，让我们有机会成为祝福别人的人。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这个时候，我们要来读《使徒信经》，请大家一起开口来读。我信上帝，全能的父请起立，天地的主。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在十字架上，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坐。接下来我们要用奉献来继续我们的礼拜。
做奉献的祷告。慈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感谢你对我们日日的保守，每日的看顾。主啊，我们感谢你赏赐我们所有日用的饮食。这时，我们将我们所有献上一点点，来作为主你圣纲的使用。我们求主你悦纳我们的献上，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请坐。这时候我们要来举行洗礼。首先我们举行成人洗礼以及坚信礼，以及信仰告白。我们请要接受成人洗礼的赖于安、林家阮，还有要接受坚信礼的潘惠恩，以及信仰告白的林可欣，都来到前面。那我们当中有赖于安跟林家阮要接受洗礼，那潘惠恩要接受坚信礼，他小时候已经接受过水洗，所以现在是坚信礼。那另外从外教派转过来的林可欣姐妹，她要做信仰告白。现在弟兄姐妹，请大家注意来听主耶稣基督设立洗礼的教训。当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之后，还没有升天以前，曾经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在五旬节的时候，彼得传福音，曾经对众人说：“你们个人要悔改，奉耶稣基督的名接受洗礼，叫你们的罪得赦，就必领受所赐的圣灵，因为这应许是给你们和你们的儿女，以及一切在远方的人，就是主我们的上帝所招来的。”就像当时彼得叫人要悔改，信耶稣基督，奉他的名来接受洗礼。今天牧师也要对你们说，你们必须相信，你们如果真实悔改，告白你们的信仰，奉耶稣基督的名来受洗，这个圣礼点就要成为你们罪得赦的记号及印证，又表明从圣灵得着重生，而与基督连结在一起。如今你们要受洗，你们4位要在上帝的面前和众人的面前回答牧师问你们的问题，来告白你们的信仰。你们是否相信上帝是你们的天父，耶稣基督是你们的救主，圣灵是你们的保惠师吗？你们是否诚心认罪悔改，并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你们当倚靠上帝的恩典，尽力服侍他，一生行走在他的道，尽信徒的本分。你们愿意如此行吗？这时候我们要来进行洗礼，请会众起立。赖于安，我用水给你施洗，
使你归于父子圣灵的名。阿们。林家软，我用水给你施洗，让你归于父子圣灵的名。阿们。你们2位已经接受过洗礼，好，所以我们就没有滴水礼。愿赐平安的上帝亲自使你们全然成圣，又愿你们的灵魂和身子得蒙保守，在我主耶稣基督降临的时候完全无可指责。你们已经告白你们的信仰来接受洗礼，我奉教会的头，我们主耶稣基督的名，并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双联教会小会的权柄，接纳你们成为陪参会员，有份于主的宴席以及新约的恩典。阿们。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如此大的恩典，用今天这个圣礼点接纳你的儿女进入你的教会，求主赐福保守眷顾他们，也恳求圣灵降临在他们身上，坚固他们。求主用你的恩典赏赐他们，使他们永永远远连结于基督，而得到主的充满。亲爱的主，我们恳求您，当他们遭遇试探的时候，保守他们，让他们在信仰上打美好的仗。我们同时恳求您，用你的能力来扶持他们的软弱，保守眷顾他们，让他们安稳在你的爱当中，使他们能一生一世服侍你。亲爱的主，我们也恳求您，让我们参加这个圣礼点之后，更能够明白受洗的意义。求你赦免我们，因为我们离开你的道，以至于亏欠领受洗礼的恩典。求你使我们每一个人真心悔改，引导我们回转归向你，从今之后成为你忠实尽责的仆人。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会众请坐。所以因为疫情的缘故所以牧师代表小会我们用那个最近的那种方式握手的方式碰这个手肘的方式来接纳他们进入教会好。好。我们同时有一个证书跟一个礼物要赠送给他们。好，请你们向后转牧师来介绍一下，请你们向后转。好，我们这几位受洗的弟兄姐妹4位姐妹了我们来欢迎他牧师介绍他的时候请他们的亲戚朋友或是他们的小组员可以起立，我们一起鼓掌来欢迎你们第一位是赖于安姐妹。好，第二位是林家软姐妹。好，请坐第三位是潘慧恩姐妹。第四位是林可欣姐妹。好，那我们可不可以请那个小儿洗礼的一起来前面照一张相那请你们退后到跟牧师站在这边我们一起先来照一张相看到自己照片，来，我们请你们可以到后面来站着好，等下介绍一下。好，我们当中还有那个长老会长期的伟成跟立泰来，请你们一起来照一张。正好。口罩拿下来一下，不要。
不要说话哈，不要呼吸。好，我们再一次鼓掌，欢迎他们哈。好，那个小溪里的留下来哈。接着我们要来进行小儿洗礼哈。我们如果看圣经马可福音书的记载，有人带着小朋友、小孩子来见耶稣，要耶稣摸他们，门徒便责备那些人。耶稣看见就恼怒，对门徒说：“让小孩到我这里来，不要禁止他们，因为在上帝的国正是这样的人。我告诉你们，凡要承受上帝国的，若不像小孩子，断不能进去。”于是抱着小孩子，给他们按手，为他们祝福。虽然我们的幼儿还不明白这些事，但是所应许的要归于他们，他们是恩典之约的后裔。上帝用洗礼带领他们成为上帝家里的儿女，归属基督，成为他的百姓。所以这时候我们要对着带幼儿来到上帝面前的父母说：今天你们的孩子要接受洗礼，你们必须在上帝和众人面前告白你们的信仰，诚实回答牧师所问你们的。你们是否信上帝做你们的天父，耶稣基督做你们的救主，圣灵做你们的保惠师？你们必须依靠上帝所赏赐的能力，将基督的真理与信徒的责任教导你们的孩子，以祈祷及好的行为来养育他们，让他们所作所为都能遵守上帝的教导。你们愿意如此行吗？愿主祝福你们跟你们的儿女，帮助你们坚守这个约。这时候我们来进行洗礼。站这边，站这边。陈子轩，我用水给你施洗，奉父子圣灵的名，阿们。我们请会众起立，好，来，子阳哈。陈子阳，我用水给你施洗，奉父子圣灵的名，阿们。陈子祥，我用水给你施洗，奉父子圣灵的名，阿们。来，李景欣，好，李景欣，我用水给你施洗，奉父子圣灵的名，阿们。遵照主耶稣基督的命令，这些幼儿蒙接纳进入教会，成为未陪参会员，有份于新约的恩典。今天这些幼儿的父母和会众亲自作证，并分担责任来培育他们的信仰，直到他们接受坚信礼。我们同心来祷告。全能永在的上帝，我们恳求您来保守照顾这些孩子们，引导他们。我们将他们的身体跟灵魂分别为圣，使他们的智慧和身量，并上帝和喜爱他们的心都一起增长。我们求主，你将丰丰富富的恩典赏赐给他们，引导他们平安经过孩童的时期，救他们脱离少年人的诱惑，只等到成年时，他们可以告白自己的信仰，并且坚持到底。亲爱的主，你的爱子耶稣基督曾在拿撒勒享受人世间的家庭生活。主，我们恳求您赐福保守眷顾这些孩子的家庭，帮助他们的父母
和所有照顾他们的人，都满有智慧与温柔，让他们在你的爱当中成长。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会众请坐。好，这时候我们有礼物，等一下还没有礼物要给你们，好，我们有礼物要赠送给这些小朋友，好。子祥，子祥，好，爸爸拿，好。来，子阳，这是你的。好，子轩是你的。来，子欣是你的。好，请你们向后转，好，我们来介绍一下。好，我们特别为你介绍，这是来自于2个家庭，哈，子祥，还有子阳，还有子轩，哈。那他们的父母是明忠跟嘉暖，哈，我们鼓掌欢迎他们。有没有他们的亲戚朋友在这边的？有没有？起立，我们一起鼓掌，好不好？欢迎。好，请坐。那我们看景欣是爸爸是世豪，母亲是于婷，啊。那我们有没有他的朋友、亲戚朋友在这边？我们请起立，我们来欢迎他们。好，我们刚才在他们接受洗礼的时候，牧师用水给他们施洗，大家有同心说阿们。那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对他们的成长都有责任，所以他们就像我们的孩子一样，我们对他们的信仰都有责任。那愿上帝赐福保守，好，你们可以回座。刚才我们有那个就是长老教会转籍过来的伟成跟立泰，请起立，我们鼓掌来欢迎他们，好。这时候我要来报告，请翻开周报第6页。本会消息，第1条小会公告，经3月份定期小会通过，聘任廖慧茹牧师为本会儿少牧区关怀牧师，自5月1日起赴任。另外，我们再看到肢体关怀的部分，恭喜本会会友朱立威、刘彦绍、抗力于4月19日喜获龙凤胎，愿上帝眷顾新生儿及全家。另外，我们再翻到第8页，教社委员会消息，社区庆祝母亲节锦州社区艺文活动，时间是5月8号星期六的早上9点到中午12点，地点在双连教会。内容为国小台语歌唱、朗读、演说、字音字形、成人台语文翻译写作及国中小作文比赛。这个我们非常的鼓励大家都能够踊跃的来参加。那凡缴交作品就会赠送礼物及摸彩券1张。那参加这一次活动的人也都会送摸彩券，那家长另外再送礼物1份。即日起欢迎报名，报名请洽陈美仙干事。好，其他的请大家自己来看。我们请牧师。牧师来介绍第一次来我们当中的弟兄姐妹。这边有江丽诗，还有黄美秀小姐，不知道坐在哪边。好，那在后面那边我们鼓掌欢迎他们欢迎，请坐。其他还没有第一次来我们当中的，没有介绍到的。好，待会请这些贵宾可以到我们的贵宾室做进一步的介绍跟接待。好，这时候我们一起起立来唱最后的诗歌。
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扶持与相通，与你们众人同在，直到永远。阿们。好，我们互相请安问候，愿上帝亲自赐福。请青少年牧区的各小组我们今